古人怎么擦屁屁？上厕所没带纸的感觉，只能用生无可恋来形容。但你想过，没有卫生纸的古人是怎么擦屁屁的吗？最早人们都是就地取材，比如树枝、树叶、鹅卵石，要求不高，能避免直接接触就行。到魏晋时期，有人发明了厕筹，是一种经过处理的光滑木条或竹条，使用方法就是刮，洗净后可反复使用。直到唐宋时期，人们终于用上了如厕纸，但此时的造纸术实在不发达，厕纸堪比砂纸，这个体验只可意会不可言传，稍一用力还会变成金手指。国外擦屁屁的工具更是花样百出，比如罗马人用一根绑有海绵的木棍，英国王室用新鲜鲑鱼片，法国宫廷里有一根公用的粗麻绳，日本皇室则用蝉翼。但有一个国家的人从来没为工具烦恼过，你知道是哪个国家吗？